的警戒线，并且疏散了围观的群众。那么经过多方的查证，这枚火箭弹原来是当地气象部门几天之前发射的一批增雨弹当中的一枚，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落到了这个小区里。事后南京气象局的一名负责人赶到现场向居民道歉，并且表示会仔细的调查事件的原因。还好是虚惊一场啊，幸亏这枚火箭弹是掉到了铁皮棚里，这万一是掉到了马路上砸到了人可怎么办呢？想想还真是有点后怕。这两天寒潮天气来袭，很多人都冷得不太愿意出门了。但是在重庆呢，昨天第四届火锅美食文化节如期的拉开了帷幕，从下午的四点到深夜十二点，有超过十万人在雨中尽享火锅盛宴。虽然天空下着蒙蒙细雨，可是人们吃火锅宴的热情非常高涨，火锅热气腾腾，人们左手撑伞，右手拿筷，大快朵颐。而一口号称天下第一大火锅的超大火锅，更是吸引不少人前来品尝。号称天下第一大锅，我们也品尝了嘛？那到底健康还是说是天下第一大火锅？那感觉是不是嘛？没错，是，看起来是挺奇怪的。参加这次火锅美食文化节的企业有50多家，共开了1500桌，可一次性容纳15000人同时用餐，每个人的花费在25元到50元之间。由于每桌坐满8人才能开席，素昧平生的陌生人不得不拼在一张桌上吃火锅。你跟完整火锅宴吃起闹不闹热嘛？气氛有还是不一样啊？闹热，气氛很好。味道好得很，味道好惨啊！我就一定要带我全家人去吃。最近有一段超车的视频呢，在网上广为的流传，你可能会不以为然哈，因为凡是开车的人可能都超过车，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呢？可是这辆小轿车超的可不是一般的汽车，而是动车组。一开始，行进中的和谐号列车出现在小轿车的右前方。随着轿车的速度越来越快，仅用了48秒的时间，轿车已经超过了和谐号列车的车头。这段视频在网上广为流传，最让大家感兴趣的就是轿车到底开了多快。有网友说，当时轿车的时速应该是220公里，也有网友觉得当时和谐号的速度并不是很快，所以才会被超。可是不管怎么说，轿车能超火车，这速度肯定不一般。而更让人捏一把汗的是，在这种生死时速的时刻，司机竟然还腾出一只手来拍视频。最后呢，我们再一同来回顾一下这节新闻的主要内容。寒潮来袭，大幅降温，将北方带入了冬季，京城迎来今年的第一场大雪。谷歌的高层底金首次回应侵权门事件，明天将与中方就著作权开始协商。甲流持续蔓延，口罩再度热卖，厂商加班赶制。文化无国界，美国众议院通过决议纪念孔子诞辰2560周年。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共同关注的全部内容，稍后是新闻联播，欢迎大家继续收看。